好，我切一个画面哈，因为刚才在 B4 看到哈，所以就是那个，有看到用那个 Kinect 做那个 MV 哈，那其实这东西不是，我记得不是第一次哈，然后包括了，我记得那个是哪个乐团，U2 吗？还是？一些乐团还是那个 Sigur's 哈，他们其实都有用 Kinect 的，就是所谓的深度影像画面去做那个 MV 哈，这是其中一个。那因为现在才第二堂课，所以目前我们今天还不会教 Kinect，但是我们先让各位看一下，有一个感受这样子。那全部都用。就是深度空间的视觉，这跟我们上礼拜在看那个，就是那个魔术表演的那个概念是一样的。他抓到一个，就是抓到一个深度这样子，然后再把它变成一个影片。然后差不多是这样，然后因为其实在 V4 这边有放出来这样子。那这个东西啊，在我们下礼拜。讲到 Kinect 的时候，就会搭配使用那个 DCC particle 的方式去做。那这次我是希望，就大家可以熟悉的运用一下，就是这种深度摄影机，然后搭配一些 particle 东西来做出比较好看的那个 即时的视觉这样子。这个其实我贴到 V4 的社团，然后 V4 的课程上面的，就是一百个哈，就是 V4 的 project 哈，然后它现在有很多个，然后这个其实这其实就是 用录制点阅，有时候我们录制点阅有很多种方式哈，一个是使用那个就是深度摄影机。然后一个是使用很多个照片，然后再建模，就是用照片的拍摄的方式去建模。那它其实是一个 VR 作品，这个我在之前他们的那个就是所谓的论坛年会里面有玩过哈，就是你的影像空间越往里面探索的时候，那个粒子会慢慢的那个消散那样子。
这个是之前在德国汉堡那个艺北爱乐厅哈的那个光雕表演，他们就是才刚建完不久而已。然后这个也是因为它毕竟是 BE:FIRST 发源地啊，所以原则上在德国的很多重要的展演哈，都是请那个 BE:FIRST 相关团队，像是 MASO 或是其他的，就是核心人物哈去做这些设计的。所以原则上他们的国家是非常的支持他们自己的这个互动的产业哈，对。那除了那个 V4 之外，其实它有很多种，就是其实 V4 除了做这些，还有做很多像是比如说 mapping 啊，或者是比如说互动界面的东西啊，然后这边其实几乎都是哈，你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好了。要做的是机械手臂的控制。那相关的机械手臂应用的话，其实最之前看过就是机械手臂结合那个就是光雕的，不算光雕了，其实它是算是一种就是已经塞好的投影哈。哎，这个我之前有播过吗？哦，有播过哈。对，但我们还是可以看一下。
去看一下那个 behind thing， 这个好像是 Intel 有赞助吧。你可以看到它其实哈，它其实这个动画其实是在动画里面软体里面模拟的，也就是说连同摄影机的角度是模拟好的，所以你刚才看到的影片呢，其实是已经设好了一个动画摄影机的角度，也就是说这个东西哈，你在其他角度是看不到那个效果的，就是这个东西是专门为了拍这影片去做设计的，所以刚才说的运动的镜头。都是由机械手臂去控制的，然后呢，你在动画软体模拟好那个，就是那个效果，就是你大概要拍什么角度，然后会有那个就是很像就是立体感凸出来那种东西，那都全都是设定好的，所以这个东西只能就是变成影片去看，它不能现场看，现场看就是破绽很多这样子，对。做一个模拟动画，然后再设定好做那个就是全部的动画。模拟动画这看起来就是 3D 软体啊，就是玛雅或者是 3D Max 之类的，其实都可以做。看到，这就是他的摄影机，所以这个你刚才看到的影片都是已经设定好了摄影机运作的镜头，然后由机械手臂去拍摄的，这个，这样的话就是他才知道说哪个角度他在转场的时候会有最好的那个立体感的效果，那这其实都只是一个玩一个空间的一个错觉啊。这个是 bus， 然后刚才有同学问到哈，其实不单只是做 V4 软体哈，我记得那个国内有另外一家游乐制品，那是我学姐，游乐制品，他们可能 YouTube 没有上传，可能等一下。脸书专业我看一下，我记得他们有脸书专业，好，
他们也有 Touch Design 的工作坊，这样子，对，就是做演唱会的视觉的。那其实就是抓那个人的那个就是位置哈，然后他你就看到他背后有几根弦嘛，那他就所以他移动那个位置，所以那个弦就会被挑动那样子。你看前面，你刚才有没有看到？他过来了 ，OK， 好，哎，等一下。好好，这边他前面有一个 Kinect 在这边，就是抓他的那个立体的视觉。那你 Kinect 可以抓骨架位置，你既然有可以抓骨架位置，代表说它可以输出 S 轴、Y 轴跟 Z 轴。所以在这个范例里面，它应该是确定说 Kinect 大概移动应该是平行嘛。我们之前有讲到 S 轴是平行的 ，Y 轴是垂直的嘛。然后 Z 轴是前后深度，所以它应该是抓它 S 轴的位置，然后去对应到每根弦的位置，所以就是到每个哪个位置的时候，动画就会跑到哪里，影像就跑到哪里这样子。对 ，Kinect 感测范围大概就是我们假定 Kinect 感测范围的话，就是从机身到前方。这是不知道是哪谁做的，这个 Kinect 哦，他们说是这样，通常都这样做。好，我们先不要疑惑为什么穿这样哈。它机器放在这边，它的最佳感测距大概是前方五十公分到后方的大概4.5公尺左右，也就是说它的感测深度是有个范围的，就是说前方50公分，你太近的时候它感测不到，它抓不到你，因为其实。它是摄影机嘛，所以它需要抓你全身，所以你不能站太近，站太近它是抓不到你全身的。然后呢，后方大概4.5公尺，就是说它其实还是有个极限的距离，就是你太远的时候它就抓不到，因为它的那个感测的方式是透过去那个打出很多那个隐形的红外光在环境四周，就是跟那个。跟我们你的 iPhone 一样，好不好？就是如果你有 iPhone 的话，就是新代 iPhone 都是前面有个感测器，它一样是在你的脸上投射出一些感测光这样子，对。然后呢，去抓你那个就是深度范围。等一下哦。它其实就是 iPhone 前面呢、啊、，iPhone 前面有这几个哈，就是深度的感测器，然后呢还有包括了就是前置的镜头哈，然后一个 Dot Projector 哈，这个就是类似就是所谓的红外光的投射点，红外光的投射点，然后它脸上你投射一些隐形的光束，然后呢去抓到你脸部的特征跟立体感，它其实可以在小型的 Kinect， 这其实是一个很厉害的设计，就是说他把一个 Kinect 装进去，让 Kinect 那么大台，他把它装进那么小的手机里面，这是很厉害的方式。那主要是因为他们收购了，这个 Kinect 的原始的核心技术是以色列一家叫 PrimeSense 的公司，但他被收购了，停产啦 ，Prime。
记得华硕哈，还有就是出类似款的。哦，对，他们我记得他们是用他们的晶片的，也是很贵。比 K 那时候推出来，要比 K 的大概贵大概两倍，这样子。但因为现在，但现在就是也，但它好处哈、哦，但好处是说它不用去外接电源。Kinect 麻烦的地方是在于说，它要外接电源才能供电，所以你 Kinect 在做安装的时候就很不方便，说你还要去想说 Kinect 要帮 Kinect 做一个插座，如果去做布展的时候。那它可以，这个是可以直接用 USB 3.0 去供电，对。但比较难过的是，你必须要去找 OpenNI 应用，就是说 Kinect 它有自己的骨架系统，但是就是说你要去找 OpenNI 应用，说你要自己去找那些像骨架，如果你想要做骨架的设定啊，或者是如果你想要做扫描啊，那些东西你都只能自己去。去做它其实还有，比如说像是眼部啊，眼瞳孔的那个，对，瞳孔的 scan， 然后呢，就是单纯的就是做扫描这样子，有点像是大吉。那它这家，它原本是做可携带性的扫描器，就是这个我同学有买过，就是它是接在 iPad 上面的，叫做 Structure Sensor 哈，然后它装在 iPad 上面，然后它就可以。用 iPad， 然后呢，就是扫描这样子，扫描你的这个人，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随身携带的 3D 立体扫描器哈。哎呦，这样，在摄影机里面看到就是长这样子。我看一下有没有它的。这个，这应该是它的宣传影片，就装在上面，然后就可以抓到深度感应的深度这样子。在就是这个深度感应器里面，它看到这个蓝色跟那个都是一个就是时间轴哈，就是说越深的地方代表就是越远哈。但缺点是说它没有像 Kinect 那个就是解析度那么好，所以你会觉得它的有点就是有一点那个隔离区嘛。所以你看它可以就是抓到一个就是物体的表面。然后可以帮你，比如说绘制房间的一个就是深度这样子，就是立体建模类似。就是可以居家记录嘛，不确定，因为其实它这个模型哈，它扫出来它其实是有蛮多的破面或缺陷的。其实这模型你扫出来，其实还是要再修整过。然后，所以就是用这个的 OpenNI 的相关应用去做，比如说扫描啊，或者是建模啊，或者是一些互动东西。所以这个是 Kinect， 这个我记得应该还有在买，就是 Kinect 替代方案。那 Kinect 现在已经停产了，所以现在就是说大家都在找寻做这 Kinect 其他的方式。有一个是 Intel 的解决方案。Intel 的叫做那个 RealSense， 它其实应该就是要跟
Fly Fence 一样，就是互别苗头。你看一下，这是 Intel 的自己出的深度感测器啊。Silent and emotions. It can understand foreground and background to allow control. Enhance interactive augmented reality. Simply scan items in three dimensions and more. 你看一下。但是应该是它的现在缺点，应该就是它的那个 SDK 没有说做得很完善，跟 King 的相比之下，它一样可以抓到深度感测器，就是它的深度。然后它可能一样会有骨架上应用，比如这是 Intel 版本的，那骨架相对来说就是好像看起来节点稍微少一点，那我们因为下礼拜是停课，所以我们之后那礼拜我们会再上到 Kinect 的应用，对，打上。然后，好，因为也到11点或12点了，所以我决定要开始讲课，因为好像然后等大家应该没办法继续等下去，所以要开始讲课了。那就是对，就是先到这边，然后我要我们先休息一下，然后我开始要准备来讲就是下一堂课了。OK， 好。你说 Kinect 吗？但是 Kinect 我今天没有带，因为我今天本来就是没有要马上带到 Kinect。对，停产。我们可以去用，是我们市面上还是有 Kinect 在卖，它只是停产。对，还是买得到，只是会比较贵一点。